需要考慮的就是我孩子的東西，這些小樣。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。行李箱準備好了，2個行李箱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llie， 又見面了。這一期視頻我會講講我要回老家1個禮拜，也就是1個星期。我要回老家1個星期，那我要在回去之前就需要打包行李。所以你看，我把行李箱已經拿出来了，這是我的行李箱，一個紅色的行李箱。其實我準備了兩個行李箱，因為1個行李箱是不夠的。我準備了两個行李箱，一個是紅色的，另外一個是銀色的，有點像金色和银色的混合的一個顏色，银色的一個行李箱。準備了2個行李箱。那我們在出門之前或者去旅游之前都要打包行李。那我的行李我会带些什麼回我的家鄉呢？我們一起來看一下。在出行之前，我們會選擇交通工具。那我是要回我的家鄉山西，要回1個禮拜。那我會在這個禮拜的星期六出發，在星期日到達我的家鄉，然後在家鄉待5天時間，也就是從星期一到星期五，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，所以我会在家鄉待5天時間。在下一個禮拜六，我會從家鄉出發回到我的城市南京。所以可以說我在路上要用4天時間，因為我們一家人是打算開車去的，開車去回到家鄉，所以在路上要一共用4天時間，在家鄉會待5天。我的出行方式，因為我要和我的爸爸媽媽還有我的孩子，我的老公，所以我們一起这些人開一輛汽車回去，所以我們是開車回家鄉。那從我現在住的地方南京到我的家鄉，要用開車的話，要用差不多14個小時。所以我們會在中途歇一晚，會在中間歇一晚，一共是差不多有1200公里，1200公里是整個的路程，所以我們不可能一直開車，因為這樣太累了，因為還有小孩，有老人，我們中間需要在中途，在晚上再入住酒店睡一晚，然後第2天再接着繼續開車回到家鄉。如果我們想坐火車或者飛機也可以，要提前買票。但是我的家鄉是一個村子，的小村子，要坐火車的話没有直达的，没有直接到我的家鄉那個地方，所以
我需要坐火車，然後坐到另外一個市，然後再坐汽車，然後再打車，最後再回到我的家鄉，就是这樣會比較麻煩，因為我要帶行李，還有小孩要帶很多東西，所以我覺得很不方便。我呢，所以更喜歡開車回到家鄉。因為我帶的東西比較多，還有小孩的車子，以及大人的一些東西，所以我覺得還是開車比較方便一點。開車比較方便，因為你可以隨時走，然後再隨時停，想停下來休息一下的時候，你是可以在服務區停下來休息一下的。另外在中間如果我們覺得小孩坐不住了，在車子裡面他坐不住了，我們可以在服務區停下來玩一會兒，讓孩子能玩一會兒，所以這樣會更自由。而且還有一個原因就是現在坐火車或者坐飛機，因为我的孩子是2歲，我覺得還是太小了，想讓他再大一點。如果坐火車或者飛機人比較多，所以自己開車我覺得是最安全的一種方式。我們出行通常有火車有火車裡面就包含有高鐵，你可以坐飛機，如果遠的話，太遠的話坐飛機，如果飛機方便的話那就飛機，然後就是開車。如果你是坐火車或者是飛機的話，要提前買好票，因為買票你可以選擇合適的。如果以前我在結婚之前沒有孩子之前，我是通常坐火車回去，因為坐火車我會經常買晚上的那班火車，晚上我從南京出發，坐一晚上，因為我買的是火車的臥鋪就是你會有一個小床，窄窄的，正好就這麼窄的，然後人可以躺在那個火車上面睡一晚上之後，第二天早上就可以到達我居住的那個省，我家鄉的那個省，但是還沒有到家呢，我需要再從那個地方，再從我家鄉的那個省份那個城市，然後從火車下來，再坐大巴車，也就是再坐汽車，然後才能到達我的村子。所以現在有小孩就不考慮坐火車了，但是以後等小孩大一點之後，可以考慮坐火車或者是飛機。好，接下來看看我要帶哪些東西回去呢？我會把東西歸為3個人的，我是我的東西，然後還有我老公的東西，最後是我孩子的東西。我和我老公的東西，我只打算帶2身衣服，因為回去5天，帶2身衣服，如果髒了的話可以在那邊洗，在我的家鄉洗，洗完之後晾曬乾了就可以再換了，所以我只帶2身衣服。我的衣服很簡單，就是這些衣服都不怕皺，直接折一下，然後放在這裡就可以了。然後這個也不怕皺，就這樣疊在一起放在這兒。這是2身衣服，然後到時候走的時候，我身上再穿一身，相當於有3身衣服。我有3身衣服，我覺得這樣就夠了。而且現在是夏天，不需要帶太厚的。我的家鄉可能稍微有點冷，我頂多再帶一個外套就可以了。我和我老公的衣服就很少，他就是帶2個短袖，然後2條褲子就可以了。接下來我會帶一點洗漱用品，因為洗漱用品肯定是會用到的，但是我覺得我回家鄉，我可能太多的護膚品我不會帶，我只是會簡單的帶一個洗面奶，
帶一個乳液或者是面霜就夠了。这是一个小袋子，我可以把我的一些洗漱的用品放在这里面就可以了。那我会带这种小的，就像这种，我会带这些小样，这种叫小样，一些护肤品的小样，因为我觉得这种是出门旅行啊，或者出个远门啊，几天的量是够用了。所以，因为我不想带太多的东西，我觉得没必要，又重。虽然是開車，但是我還是不喜歡帶太多沒用的東西，就這些小樣就夠了，對於我來說就夠了。把這些小樣帶着。還有一個最重要的就是我會帶牙套，出門的時候是必須要帶的，因為我一直在帶着隱形牙套，所以晚上睡覺的時候我還是會把隱形牙套會把它戴在牙齒上，隱形牙套不能忘。看看這是什麼？這是牙刷筒。那回去我會帶牙刷牙膏會帶上，刷牙會用到，這個是必須要帶的。接下來我的東西還有就是電腦，我要把筆記本電腦帶回去，因為怕萬一可能會有點工作需要處理的話，帶上電腦會比較方便一點。當然帶電腦之後我會帶上手機也要帶，對，手機是要帶的，手機帶上之後，然後充電數據線，這個是數據線，這個是充電器要帶上，數據線充電器要帶上。那我的東西基本上就這些，沒有了。兩套衣服，身上穿一套，然後再帶一點洗漱的牙刷、牙膏牙刷筒，再帶一點洗臉的，還有擦臉的然後我的電腦、手機還有數據線，我個人用到的牙套就沒有了，很少是吧？很少，不多。那我老公的東西就是給他帶2套衣服，他身上再穿一套，他的手機有他的剃鬚刀，然後別的會更少，就沒有了。我覺得男的東西一般帶的都會比較少，沒有什麼可帶的。我還有一個東西差點忘了，因為在我回家鄉的這一個禮拜，可能我的例假期要來了。有時候會說例假期，有時候會說我的姨媽期，所以一般我們可能會說我大姨媽要來了，或者說我的例假要來了，也可以說我的生理期要來了。所以對於女性的話，每個月一次的生理期，所以在我這一禮拜可能要到了，所以我需要帶這個，我需要帶上我的衛生巾。可以說衛生巾，有的人可能喜歡用衛生巾，有的人喜歡用衛生棉棒，都可以。這個是我需要考慮到的，所以我需要帶上，接下來就是需要考慮的就是我孩子的東西，我會先從他的衣服上開始考慮。韓式我會給他帶3套衣服，他會比大人多一套，因為他玩的時候會容易弄髒，然後可能會尿褲子，所以我會給他多備一套。小孩的衣服比較小，所以可以隨時洗，髒了的話直接揉一揉，搓一搓，洗一下，而且夏天乾得很快的，所以我會給他帶3身衣服，
然後再穿一身，這樣髒了就直接洗就可以了。这是它的一个短袖，你看这种衣服是没有袖子的，它是无肩袖，叫无肩袖的衣服。然后我再给他准备的裤子，因为我的孩子，你看这是他的裤子，因为我的孩子现在在戒尿不湿，他还在穿着尿不湿，但是晚上的时候还穿着，但是白天我会给他不穿尿不湿，所以他现在的裤子都是这种，这个地方叫開襠，把这個襠部都已經打開了，叫開襠褲，開襠褲方便他尿尿。他白天尿尿的時候就直接就尿了，比較方便，所以這個過程是屬於小孩子戒尿不濕的一個過程。這是他的一個褲子，給他疊一下，疊一下，就像這種短袖，這是一個短袖，這是一個短袖，因為它有袖子，你看有袖子，所以這種叫短袖。而剛才說到的這種衣服是沒有袖子的，叫無袖，叫無袖的，無袖的。還要給他準備一件睡衣，我準備給他帶2件睡衣，因為怕他晚上睡覺的時候尿床，這樣睡衣也會濕，所以我會給他帶2件睡衣，睡衣都比較大，這是他的睡衣。然後再帶，這是襪子，這是他的襪子，這是我兒子的襪子，我會給他帶4雙襪子，因為襪子要天天換，然後可能他尿褲子的時候容易把襪子也會尿濕，襪子多帶幾雙。接下來就是要帶我孩子的玩具，他的玩具太多了，我會選幾樣他喜歡的，然後路上也方便帶的一些，帶上幾件玩具就可以了。因為我的孩子他還穿尿不濕，所以我會再帶2袋的尿不濕，需要帶2袋。因為我覺得一袋可能不夠，要帶2袋尿不濕。這個一袋尿不濕有26片，2袋需要帶2袋，因為他每天可能要用到3到4片，每天用3到4片。如果我們從走路上用4天，在家鄉待5天，總共是9天，所以需要帶夠9天的量，得2包尿不濕。好了，這就是我要回家鄉，我打包行李的要帶的一些東西。我除了要收拾行李之外，在出行的時候要收拾行李，還有就是選擇好交通方式。那交通方式你選擇，比如說火車或者飛機，要提前買票。那如果你要住酒店，那就要提前預定好酒店，選好，是在哪裡，然後要去網上提前預定好。如果你已經確定好了你的目的地，那提前選好訂好酒店是非常有必要的，因為如果你是選擇旺季出行的話，可能酒店不是很好，不是很容易能訂到的，所以都是越早預定越好。出去旅遊或者是出門遊玩，回一個短途旅行或者長途旅行，你帶的東西多嗎？你喜歡帶多一點的東西，還是喜歡輕裝上陣？有時候我們會用到一個詞叫輕裝上陣，就是帶很少的東西，然後去旅行去旅遊。我這是回家鄉可能家鄉有很多東西都有，所以我不需要帶。但是如果我是出去旅遊，比如說要去一些很美的地方，
那我可能會帶很多漂亮的衣服，当然也可能會在當地再去買一些漂亮的衣服，因為這樣可以拍很美的照片呀，可以拍很美的視頻呀，也可以留作紀念，因為可能這些衣服或者一些紀念品的東西，你會留作紀念，所以想會在當地買一點。你去旅遊的時候，你會買一些紀念品嗎？大家可以在評論區留言告訴我，那你是喜歡什麼交通方式呢？那你出行的時候打包行李，你是會打包很少很少的東西，還是會帶很多很多的東西呢？覺得每一樣東西都是必須要帶的呢？